太大，吃不太下。
嗯。休息一下。好水。哦，你家己遐逍遥啊？哎呀，来山顶就是爱享受。头丝哦。若无就是运动健康啊。我选择享受。毋是啊，我是讲你遐逍遥，甲家己我烤肉，毋是？伊是啥物路啊？哦，你兄火炭啊？啊，这你家己做就对了。无这买啊，这买。安尼啊？我今日买啊。无，迄个电脑顶来买，这美国。是哦。我头一个看，首次看到。啊，免了一个偌济啊2100。2100咯。是不锈钢的哦。这袂害。袂害。用几啊年啊？8安烧，袂害。迄个偌重？迄偌重？差不多。1公斤，将近1公斤。你看这样小小，将近1公斤。啊，娘喂。较重。安尼较适合露营用的。露营适合啦，爬高山不适合。对，有点重。因为它是用木炭的。哎呀，啊伊家己烘肉，伊饲肉安烘啊。啊，你是牛肉比吧？牛肉，放煎的。啊，你家己是一个啊？系啊。啊，毋着找一个伴享受，迄个分享。没有人要跟我一起背啊。啊，这个你的就对了。啊，是什么东西？啊。这个多啊，这东西。好。哦，啊，佮炸油来，安尼烘者安尼哦。唔知呢。啊，你无要安格斯？啊，你来山顶毋着个破柴？无啦，伊用火炭。无啦，讲伊山顶的话，正常是破柴。我以前来，我拢是捡柴，捡柴用柴兄，前几工落雨，这土骹的柴拢白。啊，你火炭敢袂足重？不会啊。袂啊，原子炭啊，我炸一支原子炭行落。啊，跟一个人食哪有乐趣啦？比我们找几啊，志同道合的。去吸一下，5星级的呢。对啊。你敢唔去？莫拢免，你无啉水。
啉这水啊，袂写排会大哦。像你这双鞋子是止滑，你溯溪也可以穿这一双吗？不可以，就是一般高三，你高三会穿这也会带这张当便鞋。有时候高三如果天气好一点，没有下雨的话，有穿过几次啊。穿它来走，是不是？因为怕会湿的话，而且它算凉鞋嘛，太冷的时候会有点冻。它就是绳子啊，绳子其实是会吸水。因为你还是一般爬高山还会带那个拖鞋或便鞋，这可以当便鞋，可以当紧急临时用。凉鞋啊，如果你要把凉鞋当拖鞋是差不多了。可是有时候如果说它不是太陡或者是滑的话，这双如果说脚还蛮不会滑的，蛮止滑，还不错。所以它也蛮适合带到高山，所以就是临时用。夏天可以，就是冬天就太冻，不要太冷，不要下雨，都还。下雨其实没差啦，就不要太冷就好。下雨就很快就。是啊，我说它就是可以好处就可以有时候可以穿着就是当鞋在爬山就对了。但是你这个爬山的话，当然小时候有可能会跑进要走出来，或者是撞到树根的话，那是很痛，这脚趾头是。我是觉得它是一竿里狗，像一般我就带夹脚拖啊，只要是高山就带夹脚拖。那你就只能搭帐篷。对啊，在那边。是啊，所以我觉得你这双还可以，如果说你脚真的是不舒服，还可以当一般鞋来缓解一下。还蛮舒服。所以一般高山就可以用这当登山鞋穿，你就当我看你今天就当它登山鞋穿。还有一票人去山上哈拉哈拉的，一个人有一个人的玩法，一堆人有一个人的玩法。去哈拉哈拉，啊你走一行，我走一行。是，我这样吃对我讲很麻烦。不会啊，怎么一个哪会？处理在家里处理哦，喝水就好了，它冷冻起来。有啊，那个一般我不直接在问上课，他可以先考虑，就是看有啊，这到现在是不是跟指导来有点上规则。哇，这还得点，你给我照长路啊！你看，啊，无多有水。有抬起来啊，它有背上来啊。啊，你有去爬关山吗？有啊。哦，你也在爬高山了。哦，那跟你爬高山，如果说也这样的话，真是太享受。不会啊。比较不可能呐，说真的。那很多东西高山都用不上，这有些东西太重了。你最近去爬什么山？那我4、5年没有爬。4、5年没有去爬了。没。爬高山也是很累了。对啊，而且也有风险，真的是很累哦。啊，甲买一个鼎，啊，甲烘，啊，加一个。之前看社团在分享这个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我有点看真的很像金炉，我以为是金炉。哦。我以为是个小金炉。无甲炸一个来快炒一个。快炒一个就对。我之前是用那个铸铁锅。哦，铸铁锅。啊，铸铁。对，这个也很重啊。就是甲这差不多是。是吗？你这袂足重，这较轻吧？这较轻啦，啊，不过轻无介济啦。啊，我以前讲这较轻哦。哦。啊，所以咱换一支来试看卖啊。啊，无我前啊是未买这支进。你厝捌煮食，那捌煮食啦吼？捌。
哦，那哪会啦？你厝啊，手不提三宝的人，哪有可能？像你们这样子也是很悠闲，啊？像你们这样子也很悠闲。本来就很悠闲啊。你比较讲究一点其实也不是，我以前上来也是只有单纯就喝茶啊，而已，就上来有点试装备。毋是，我去关山我甲伊处理的啦。啊，你若像这拢炸一个啊，一百个。其实那啊，关山你都无前后有早点，你的面不是必须要爱炸起嚟啊？我啊，拢物件拢用半成品啊啦。就像你头拄仔讲的，伫厝诶处理好才炸去。对啊，你像烤只小炒，你就是爱炒好，啊去芹菜花咧花花的，吼，啊就是啊麻油鸡煮好，啊就粉迄落粉米。本来就这样啊。啊，你像你像要扣肉迄嘛是拢爱煮好，若较光火用真空的毋吼。啊无就甲分装，本来就是安汤尼饭汤啊，本来就是汤饭汤啊，无你要炒破，那嘛安尼。啊，去哩这个创好烧。这个组合啊，系啊。呀，关走吧，完了还要关，不要。没有，我只会看而已。没有啊，这款物件熟能生巧的讲料啊，物件熟能生巧的好啊。只要愿意背多一点东西出门，就可以这享受。可以煎，可以烤，什么？可以啊。吃小火锅。啊，你像牛肉有共款嘛？你牛煎你卤肉，你就是爱迄落，啊，就是爱去啊的，对啊。这种乐趣跟这种又不太一样的，不然事实以上那前上来个不用的时候只会带用这个带面就好了。包啦，或者是只会带一个小锅子煮个泡面可，能是它乐因为趣不一样。有泡茶的时候可以顺便不然平底锅就用这个煎就好啦。可是那个的好处就是因为它烧的久，你就是露营一堆人的时候可以一直煮。伊这嘛是这炒菜啊，这个瓦斯的问题啊。啊，你菜你那你这个就都带。不是你菜吼，都要清去啊。那个原子菜你可以用很久。等炒，可以用这个也很久。用很久啊。伊就等炒，你拿炒。不是定做，是去买的。买的那个奇摩没有，要露天拍卖，它叫火盒子。火盒子，这露营啦，就是高山，不是可露营的话，可能就要讲的，可能就高山不适合，对啦，因为高山就要轻一点。因为它重可能就是东呀，你啊，你一般种走一般水中药啊，一般终极山就是1天2天那一种，哎，或是或那者是你露营啊，去那个什么松罗湖啊那种，对，加罗松罗，然后去露营那一种，那种就可以这样子。对，这种就很好用。我甲你讲啦，你拍吼，无人要拍食，你免叫着拢活来啊。你若开始住家人的话，对，你免叫人活来啊。不会啦，人家像高山这样爬很辛苦，没有特定的交情，不会过去吃东西的啦，人家不是那么白目。高山不是，不过他一般露营。